南投水里乡这家自助餐店，每到饭点前，像学校一样，铃声响起。好，哎，锵锵，就是惊起人弄着头壳啊！哎，啊，人就怎通好写嘛？啊，咱就免爬楼梯啊，爬啊安尼啊。从空而降的塑胶篮里头装着要卖给客人的料理，但怎么蔬菜鱼肉天上飞？一老婆都做早餐，哎，真辛苦哦。原来这家店营业超过40年，店里一楼面积不大，直接把厨房设置到3楼，食材煮熟再从3楼吊挂下来。老板娘身上也围起了护腰，别说现在年纪大了，就算以前一天要爬几十趟3层楼梯，实在也 hold 不住。新车路，这水里搁吹无，这无第二间呢。哎，嗯，用怎做吊挂呀？哎，错一条无？自助餐店把3楼煮好的料理吊挂到1楼卖，地方上早已见怪不怪40几年，但对初来乍到的游客而言，这猛然看到食物天上飞，还是被这特殊送菜法吸引，录影流传。 TVBS 新闻陈家慧、赖崇荣、洪彩伦南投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